一起来做默想祷告。全能的父，我们的天父上帝，我们相信在这凌晨，主帮助我们。主啊，我们相信主赐福于我们的子子孙孙。主啊，主告诉我们，恶人的所有的财富都是为义人所预备的。我们相信主负责我的人生，唯独主赐福于我。主啊，求主帮助我，使我只专心爱主、爱上帝，使我领受上帝的爱，得着应许。我们相信上帝的话语是如实实现的。求主赐福于我们的子子孙孙，使我们因信靠耶稣基督，给身边的人带来益处，正是真心的爱人如己，为身边的灵魂得救赎，像主耶稣基督一样献出生命来爱上帝、爱主耶稣基督。主啊，求主帮助我们，使我们遵守上帝的话语，在此时此刻领会上帝的话语，做主的义的器具，做主的仆人。奉耶稣的名，感谢、献祝福、祷告，阿门。我们找一下马太福音5章16节，在这凌晨，上帝是帮助我们的，上帝分明是帮助我们的，而因我们的罪恶始终挡住了这份帮助，因我们犯罪，我们祖祖先先犯罪，导致我们得不到上帝的帮助啊。上帝赐福于我们，让我们有好行为，照亮身边的人。上帝是让我们在这世上，无论在什么事情，做主的见证人。上帝是全能的，上帝不仅拯救我的灵魂，也能让我在这世上一切都亨通了。上帝赐给我财富，上帝赐给我亨通的祝福，而一直以来，我们没有遵守上帝的话语啊。那么有些人说了：“哎呀，我一个人信主信得好虔诚啊，光我一个人信那是没有意义的。上帝是让我们做见证人，上帝是要通过我彰显出来、显现出来，通过我的行为让身边更多的人来认识耶稣基督宝血的生命，让身边更多的人来认识上帝的好，认识耶稣基督宝血的爱呀。是要有好行为照亮身边的人，是耶稣基督宝血的生命的爱。马太福音5章16节。马太福音5章16节，我们读一下，一二，你们的光也当这样照在人前，叫他们看见你们的好行为，便将荣耀归给你们在天上的父。阿门。马太福音5章16节。那么，在马太福音五章刚开始那一部分，上帝就告诉我们。福，告诉我们论福，这福是什么？上帝告诉我们这福是什么？首先就告诉我们，虚心的人是有福了。阿摩斯书8章11节，内心渴慕上帝话语的，那才是有福的。那么世上有很多很多人在追求真理，而没有耶稣基督的，那不叫真理。很多人读圣经，却不认识耶稣基督宝血的话，那是没有任何意义的。那么，而且最后告诉我们，为义受逼迫的，就是为耶稣基督受辱骂、受逼迫的，那是有福气的。这时候是领受了圣灵的表现，彼得前书4章14节。领受了圣灵，才能呼喊天父上帝为阿爸阿父，是得着了耶稣基督的灵啊！圣灵正是耶稣基督的灵啊！因为领受了圣灵，就能才能服侍天父上帝，才能服侍圣父、圣子、圣灵。我内心良心是靠着耶稣基督的宝血活了，我的内心要服侍圣父、圣子、圣灵，这才是三个活的良心，在我内心居住的时候，我才能做主的人，才能做主的工啊。我们身体身患重病的时候，首先来认识到，哎呀，我的罪恶多严重，我的罪恶多深，导致我身患了重病，没有这样悔改，反而只顾着，哎呀，赶紧得医治吧，赶紧得医治吧，所以我们多么的自私啊。以自我为中心的自私啊！耶利米书17章1节：每当我们犯罪的时候，因我的罪恶刺痛了自己，划痕了我的内心，所以我的罪恶积攒、积攒、积攒到一定程度了，导致身患了重病，是罪恶的代价。所以身患重病了，首先要想着：哎呀，我到底是犯了多大多大的罪恶呀？
是我的罪恶让上帝难过了。大家不这么想，只顾着哎呀赶紧得医治吧。所以我们面对上帝，我们是很不孝的，非常的不孝啊。在座的各位，就比如说我们因罪恶身患了重病，我们因罪恶呢遇到了痛苦和灾害，而天父上帝是为我们的罪恶很痛苦的，他不愿意看到我们因罪恶死去，他不愿意看到一个恶人是因罪恶死去的。以赛亚书43:24，而我们却意识不到的罪恶，我们却意识不到因我的罪恶上帝是多么的痛苦和难过的，所以我们是非常的不孝啊。就比如说我们出车祸了，因不我们不听父母的话，贪玩骑摩托车出车祸了，这时候最为我心疼的是我的爸爸妈妈，而我们却根本就不了解父母的心。在上帝面前我们也是这样，一丝都不了解天父上帝的心，这就是非常不孝啊。49:20，所以人始终不醒悟不悔改，就如同死亡的畜类一般呀。大家知道为耶稣基督的名受辱骂的时候是有福气的，而我们很多人不愿意受辱骂，一有辱骂和逼迫了，我们就要妥协，不愿意领受这祝福。因信靠耶稣基督，因遵守上帝的话语，为基督耶稣的名受辱骂，这是有福气的，有逼迫的时候是有福气的，而我们却排斥这份福气，因为内心的胆怯要妥协，结果就失去了主的灵，这就是最凄惨了，这就是陷入沉沦呀。在座的各位，在座的各位，如果我不懂我不明白的时候呢，我也帮不了身边的人。我们年轻人很想成功，那么我朴牧师就教导他，那么你就找相关领域的精英去跟他好好学。因为当然了，在这世上你也需要学得好，学得精通啊。当然了，这跟去天国没有关系的啊。而我们呢，我们在这世上也做不好一件事情，有很多年轻人在座位，有年轻人说，牧师啊，我想卖水果，是吗？那你知道在釜山哪个水果店是就是采购和进口这方面是最好的？你好好观察他，你跟着他好好学，他每天是几点起床，几点进货，在哪里进货，你好好跟他学，在短短的时间你也要学好学精通了。而我们呢，我们连在这世上学东西也不好好学，学10年也没有学好，学没有学透，就我跟着什么样的人就学成什么样子。那么在座的各位，我朴牧师曾经跟大家讲过一个见证，曾经有个乞丐，他去讨饭吃，他想着反正要去讨饭吃，要去好的店讨饭吃，结果呢他就去日本一个餐厅，一个日本人开的餐厅，去豪华的餐厅去讨饭吃了。因为那种高级餐厅呢，有时候呢就是原封不动的就退出来的很多，结果他这个乞丐他最终成了这个餐厅的店主。他说啊，反正是要去讨饭吃，那我要去吃最好的，他就去，他找的是最好的餐厅去讨饭了。但是呢，他讨饭吃了之后呢，虽然他是乞丐，他说他也要付出代价，他看这家餐厅需要什么，当时是缺水，他为了付出代价呢，他就给他们去打水。这个店主一看，哎，这个乞丐跟其他的乞丐不一样啊，还知道打水，结果他就聘用了这个乞丐做了餐厅的员工，逐渐这个乞丐呢做好了这个事情。结果这个日本人回国的时候，这个韩国解放了，这个日本人回国的时候就把这个餐厅全给了这个乞丐，结果他现在就成了韩国非常有名的一个美食家。
在座的各位，在这世上我们要遇见最好的，而最好的是什么？正是上帝的话语，是耶稣基督悔改的福音呀、啊！我们要跟随的是最好的，这正是信靠耶稣基督得来的福音呀、啊！我遇见谁就能解决我的生命，就比如说，就我遇见谁就能决定我的命运。我遇见了好人，或许我遇到了恩人，或者说我遇见了强盗，一个道理。我现在跟随的是我内心的想法，就是意味着我跟随的是我内心的恶魔恶鬼呀、啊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们通过上帝的话语分辨出来吧。马太福音5:16，你们的光也当这样照在人前。怎样才能发光啊？受逼迫、受辱骂的时候是有光的。以弗所书5:13呀，领受上帝话语的时候才能发光啊。提摩太后书3:16，上帝的话语全是责备我们的，因为上帝爱我们，上帝让我们，上帝是要我们通过上帝的话语彰显出来呀。所以听责备、听训诲，这就是最有福气的，是智慧。119:103，而我们不爱听责备，不爱听上帝的训诲，不爱听上帝的教训。光讲一些好听的话讨人欢心，那是异端的讲道啊，那是假先知假教师啊。彼得后书2:1-2，为了取利讲好听的话讨人欢心，给不出上帝的话语。信心信靠耶稣基督是要做光做盐，而怎样才能成为光啊？听上帝的话语，听责备的时候，听了责备那才有光彰显出来啊。而不爱听责备的，那都是跟动物是一样的。箴言12:1呀，圣经的话语是以责备的话语刺痛到我的心灵，为的是要照明我的黑暗，要照亮我。在座的各位，所以现在我们真诚的认罪悔改吧。大家可千万不要去指责别人是异端，因为那些异端某一天因上帝的恩惠能领会，能真诚的认罪悔改，脱离罪恶，那他们也是有希望的。所以我们不能批评，也不能论断谁，所有的人都要谨慎的在主面前切切的祷告，真诚的认罪悔改。这在以西结书里提到的。在座的各位，你们的光也当这样照在人前。所以听责备这是多大的福气呀、啊！而很多人说，哎呦，总是被批评，总是听责备，我头都大了。你真的是太笨了，听了责备要真诚的认罪悔改呀、啊。听了责备不是光听的，光听了就赌气吗？不是的，听了责备那就切切的认罪悔改啊。主啊，主责备的对，主说的对，主教训的对，我内心就是这样的污秽肮脏的，我内心就是这样邪恶的呀。这样真诚的认罪悔改，听了责备就是我需要认罪悔改的内容，这时候能解决我内心所有的污秽肮脏的罪恶，能解决我内心所有的烦恼的。上帝的话语是要拯救我，上帝的话语刺痛到我的内心是为了拯救我，让我脱离罪恶，要涂抹我的罪恶，洗净我的罪恶。所以有了上帝的儿子耶稣基督为我的罪恶钉死在了十字架上，第三天复活，有了耶稣基督的宝血，我们能真诚的认罪悔改，切切的祷告啊。在这世上光批评人能害死一个人的，很多人因为总被挨骂就自杀了，很多人说我被冷落了就自杀。在座的各位，自杀那是要去地狱的，千万不能自杀的。而能让我自杀的，那是因为恶魔恶鬼在作怪。我在这世上受冷落，这是很好的福气的。我不同流合污，这是很好的福气的。在座的各位，不要把冷落当成是不好的呀。我们因信靠耶稣基督，得着耶稣基督，在这世上有不好的待遇、冷落，或者是被藐视、瞧不起，这是非常好的福气呀。到底什么是光啊？在这世上有好学问、有好学历，那不叫光。内心得着耶稣基督宝血的生命才是光啊，能照亮身边的人，能照明别人的黑暗，使身边的人的灵魂也能得救赎啊。在韩国呢，经常把学历放在第一位，以为好的学问、好的文凭，这就是歪曲的价值观，这就是歪曲的社会现象。现在很多人也说了，不看学历了，也不看什么简历了，说
那都是太荒唐的。很多人靠人脉进了好的学校，也没好好毕业。所以简历要看什么？看这个人的真实的能力和实力。就比如说我会什么样的技术，我会什么样的，比如说我能打扫卫生，那就踏踏实实的写打扫卫生。就韩国现在也开始警醒了，在座的各位啊，我们首先要警醒啊，你们的光也当这样照在人前。那么我怎样才能领会主耶稣基督的光啊？当我们听上帝的话语，听责备的言语的时候，叫他们看见你们的好行为。大家知道好行为是什么呀？只有耶稣基督是有好行为的。就是我的良心活了，才能有这好行为。我们因罪恶，良心全是死去的，唯独耶稣基督的宝血能使我的良心活过来呀。所以我们要长存无愧的良心呀。提摩太前书1:19，长存信心，也要长存无愧的良心，这时候才能荣耀归给天上的父，荣耀归给上帝，这就是喜乐无穷的。我现在心里不喜乐，说明我还是个邪恶的恶人，是活在死亡，活在灾难中啊，种下的全是罪恶呀。昨天也种下了罪恶，今天也种下了罪恶。那个罪恶积攒到一定程度了，就突然有灾害发生，突然就有一些事故，突然就有一些疾病爆发呀。大家知道，在首尔呢，就有了一个百货商店坍塌的事件。那么很多人都压死在那个楼下边了。那么有些人呢，死了说也特别冤枉。说找不见尸体就不能证明这个人是死亡了的，也没有任何的补偿。结果这个人就是说要闹精神病了，说这个人怎么这么的倒霉呢？这就是种下了灾害，活在了灾害咒诅里，就是这样的倒霉的。这一切都是上帝在主宰的呀。箴言19:23，这灾害也是上帝在主宰的，而能让我脱离灾害的，也是唯独靠上帝的保守，上帝帮我挡住一切的灾害呀。我们要常常存这个无愧的良心，而我的良心因罪恶全死去了，怎样才能使良心活过来呢？所以我们需要认罪悔改呀，是切切的靠着耶稣基督的宝血，真诚的认罪悔改呀。我内心得着了耶稣基督宝血的生命，才能有好行为照亮身边的人。所以我们需要上帝的帮助，靠自己是做不到，唯独靠上帝的话语，靠上帝的能力，靠主耶稣基督的宝血的恩惠啊！马太福音5章，这就告诉我们什么是福气，什么是福分。我们要将一切的荣耀归给上帝，荣耀归给上帝的，这才是属于上帝的人呀。哥林多前书10:31-33呀。我的灵魂得救赎，这才是荣耀归给上帝呀。而且荣耀归给上帝的时候，是有上帝的神迹奇事发生的，水变成了葡萄酒啊。约翰福音2:11，这荣耀归给上帝，不仅我的内心喜乐无穷，也能使身边的人喜乐无穷，使身边的灵魂也得以救赎啊。那么，那就是从小做起。面对上帝的话语，先呼喊阿门啊！面对上帝的话语，真诚的遵守、认罪悔改，呼喊阿门啊！而面对上帝的话语，我都不阿门、不遵守，这最容易的阿门我都不肯阿门，都不遵守上帝的话语啊！荣耀归给上帝的时候，才能去天国呀！就是荣耀归给上帝了，就意味着我的灵魂得救赎，才能荣耀归给上帝。荣耀归给上帝，才能使身边的人得以救赎啊。我的师母刚开始也一直说，哎呀，牧师啊，非要这么强调呼喊阿门吗？我的内心有得着耶稣基督宝血的生命，真诚的认罪悔改的时候，面对上帝的话语，绝对都是顺从，是顺服的，是阿门的。我们找一下哥林多后书1:20，但是我内心被魔鬼挟制住的时候，面对上帝的话语，总是不冷不热，无动于衷，甚至不顺从啊！我为什么总是没有好行为？
我为什么什么都是不好的呢？因为我都不遵守上帝的话语，我都阿门都不阿门呀，我都不顺服给主耶稣基督啊。面对上帝的话语，光听却不遵守不顺从，怎么能是阿门呢？在座的各位，我们大家都警醒醒悟过来呀。马太福音五章十六节，我们要有好行为照亮身边的人呀。要有好行为，而在这世上只有耶稣基督是好行为的。我们的良心是靠耶稣基督的宝血才能活过来，有好行为的。所以我们需要天天的切切的祷告，是靠着耶稣基督的宝血真诚的认罪悔改祷告啊。那首先面对上帝的话语，我就要阿门。面对上帝的话语是发自内心的顺从，是顺服的，是阿门的，这是很容易的，是最基本的，而大家却不做呀。所以得不到祝福的时候，肯定是不阿门的时候，不肯就不愿意呼喊阿门，不愿意顺服给耶稣基督，不肯听上帝的话语。我们阿门是荣耀上帝呀。格林的后书一章二十节，我们读一下一二：上帝的应许不论有多少，在基督都是是的，所以借着他也都是实在的。叫上帝因我们得荣耀，阿们。我们再读一遍一二：上帝的应许不论有多少，在基督都是是的，所以借着他也都是实在的。实在原文做阿们，叫上帝因我们得荣耀，阿们。大家知道，如果我们不属于基督的话，那都要去地狱了。只有在基督里使我们与上帝和好，只有在基督里使我们成为义啊，只有在基督里使我们获得信心啊，只有在基督里使我们能与上帝建立起真实的关系啊。这六十六卷圣经的话语全是靠耶稣基督使我们得着的。上帝的应许在基督里全都是是的，全都是如实遵行遵守的。而很多人始终不认识耶稣基督，始终不认识基督的奥秘。很多教会面对上帝的话语，不阿门的，不遵守的，不顺从的，而很多牧师也看不清这个事态。因为牧师自己本人也全是假的牧师。在座的各位，唯独基督的宝血是洗净我的罪恶，唯独基督的宝血是赦免我一切罪恶，唯独基督的宝血是能让我与上帝和好的，唯独基督的宝血是能使我的良心活过来，能让我有好行为，能让我与上帝和好啊。所以上帝的话语，上帝的应许不论有多少，在基督全是是的，是让我们遵守上帝的话语啊。面对上帝的话语全是遵行，是阿门的，要把好的行为照亮身边的人，使身边的灵魂也得救赎啊。我内心得着了耶稣基督宝血的生命的时候，传福音才是有功效的，才能拯救身边的灵魂啊。而我自己都没有得救赎，我自己都没有得着耶稣基督宝血的生命的话，没有任何的功效。而且我们传福音的时候，刚开始都会碰到一类的人，我是个偷盗的人，我也碰见偷盗的人，我是个淫乱的人，我也碰见淫乱的人，为的是让我能，因为我承认我是淫乱的人，我是怎么通过耶稣基督的宝血脱离了这淫乱的罪恶，也能使身边相同的人来认识耶稣基督宝血的生命，使身边的人也脱离这份罪恶呀。那么面对上帝的话语，我们要遵守顺从啊。如果我们不遵守上帝话语的话，我们就害自己，也害了自己的儿女了。我们觉得，哎呀，我辛辛苦苦为孩子挣钱，我怎么能是害儿女呢？我自己的罪恶已经要害死儿女，甚至害死儿女要自杀了，而自己却意识不到自己的罪恶呀，以为自己是为儿女而活，自己却意识不到自己内心的罪恶。我的邪恶没有得到消除，我没有属耶稣基督的话，全是都是在害了儿女啊。格林的后书一章二十节，我们读一下一二：上帝的应许不论有多少，在基督都是是的，所以借着他也都是实在的。实在原文做阿门，叫上帝因我们得荣耀，阿门。在座的各位，那很多人以为阿门就光嘴上阿门了，不是的呀，光嘴上阿门是没有任何意义的。
这阿门是遵守上帝的话语，顺从主的教导，遵守主的一切的律例教导，这才是阿门的，是发自内心的顺从主的教导，听从主的话语，是我的生命完全有了变化，是有好行为，是有耶稣基督的宝血的生命在我身上活着，是发自内心的有好行为，是得着天国福音的，是荣耀归给上帝的，这才是真实的阿门呀。在座的各位，我内心没有得着耶稣基督宝血的生命的话，我内心还是被魔鬼辖制着，还是在犯下罪恶，活在灾害，种下灾害呀。我们一起来祷告吧。相信我们还是有希望的，因为也有耶稣基督宝血的生命的应许啊。我们切切的祷告，靠着耶稣基督的宝血，切切的认罪悔改祷告。今天听了上帝的话语，我认识到我内心的邪恶，我认识到我内心的污秽的肮脏了。我高兴了，我就顺从主的话语；我不高兴，我就不来教会。这哪里是顺从啊？这哪里是阿门呀？在座的各位，面对上帝的话语，我总是不冷不热的。这哪里是遵守啊？在这凌晨，我们通过上帝的话语认识到我内心的肮脏了，认识到我内心的罪恶了。上帝的话语，唯独上帝的话语能让我有好行为呀。我们都希望能遇见好人，我们都希望能遇见真实的正直的人。去单位上班，我们就会发现有很多裙带关系，靠人脉关系给他好的职位。大家知道，很多人以为升职了就好事儿。有些时候呢，给我好的高职位，就是给我提醒呢，再干不好，你就要请回家去了。在座的各位，我们千万不要追求世俗的好啊！为什么身边的人不真诚地对待我？因为我内心不真诚，我内心还是偷盗的，我内心还是邪恶的、不真诚的，所以身边的人对我也不真诚啊。大家知道，像约瑟一样遵守上帝的话语，专心的爱主爱上帝，这时候呢，他内心是真诚的，是诚实的做好了每件事情。这时候他的主人波提乏是把所有的家活，把所有的家务，家庭的事情，重要的事情交给约瑟来管理。而我们呢，没有真实的爱，我们是装模作样的，是心怀二意的，是伪善的。主啊，我们是污秽肮脏的，面对上帝的话语不冷不热，很傲慢骄傲。主啊，求主怜悯我们饶恕的罪恶，我们的心还光顾着得福，是贪婪的贪心呀。求主怜悯我们饶恕我们的罪恶，我们以为我做父母的是为儿女好，结果我的罪恶一直都害了儿女，我自己却不懂得认罪悔改呀。求主怜悯我饶恕的罪恶，我们相信在今天开始主造就我们，使我们脱离罪恶。我们相信上帝的话语是如实实现的。奉耶稣的名感谢，先祝福祷告，阿们。唯独靠耶稣基督，唯独在耶稣基督里使我们得以成全。